陆国台办主任宋涛与海协会会长张志军一并落场，替国王会谈30周年座谈会拉开序幕。这场会议外界关注陆方如何回应海基会董事长李大为日前对于当年国王会谈得以举行的92共识只字不提。光复会谈树立了在一个中国原则基础上平等协商、求同存异的精神，表明双方只要在一个中国原则基础上谈起来，就能不断增强互信，积累共识，并务实解决问题。海协会长张志军不断强调，92共识是两岸政治的基石，更透过30年前国王会谈历史性的一刻，对台喊话不要误判形势。尤其蔡英文上任以来，迟迟拿不出更好的两岸论述，双方交流机制停摆下，承认92共识才能恢复对话。30年来的历史启示我们，92共识是两岸关系发展的政治基础和台海和平稳定的定海神针，台独与和平发展水火不容。1小时的会谈中，从官方到台商、台青等与会者不断围绕92共识，陆方也再度把反台独的立场底线划清楚。在国王会谈满30周年之际，不同于台湾尝试回避了92共识，陆方是不断透过这一个场子释出92共识才是两岸政治协商和经贸往来的最大公约数。以上是记者林金贤、严佩瑜北京采访报道。我是李一璇，主播工作对我来说是一秒都不能松懈的战场。张撼动社会，大众关心的议题清楚传达出来，更要求自己先是一名认真的记者，才是对观众负责的主播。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